当你想要去见一个人的时候，跑着的过程是最快乐的，就像炎炎夏日去水上乐园疯玩时的自己快乐。虽然能看到尖叫，虽然被水流拍打，但是紧张后的放松感是无法比拟的。每天都在和网络和工作打交道，这一次与杭州娜娜浪水上乐园做一回朋友吧。10万平方米的水上世界，数十项开翻新特的水上乐园设备，在巨浪湾中体验被海浪袭身的感觉，在彩虹色的章鱼滑道体验瞬秒切时间的快感，在30米高处的大喇叭滑道体验无缝进来的惊险，在懒人河里懒懒地躺在浮圈中漂流一下，在浪浪浪水寨无限清静清凉水世界，还有浪漫的泡泡浴哦。玩累了还可以在溪水广场小憩一下，欢乐的水柱将冲走你全部的疲劳，夏日的万物四季都不及在水上乐园疯玩时候的快感。